哎，朋友们，给你们看看我老婆，整天吃饱了睡，睡饱了吃，啥也不干，睡觉就算了，这呼噜声打的，隔壁都有人听到了。哎呀，吵死了，吵死了！我让你睡，让你睡，我看看我怎么治你。嘿，嘿，好不？好不？起来了，起来了。干嘛呢？我在睡觉呢。睡什么觉啊？你看看你，你怎么一会儿功夫你就睡着了呢？哎呀，我就累了嘛，累了我就休息了一下呀。还累了就休息一下，你是一头猪啊！这样都能睡着？哎呀，你干什么呢？我睡个觉你也不得安宁吗？还干什么呢？你知道你呼噜声有多大吗？隔壁都能听到了。不可能啊！你瞎扯吧，我不可能打呼噜的呀。还不可能打呼噜？你看一下，你看一下枕头，哼，口水都流了一枕头了。哎呦，这什么呀？我平时我也不打呼噜，也不流口水呀，不可能啊！这什么啊？这么湿，什么东西啊？还不流口水？我跟你说哦，房间那个枕头都是你的口水。我说你能不能讲究一下个人卫生啊？睡觉就算了，还打呼噜。我跟你说哦，我都录了视频了。哎呀，你拍什么拍呢？人家在这里睡觉，你在那边拍，给人家偷拍视频，赶紧给我删了，你烦不烦啊？干嘛不能拍啊？这叫记录生活，拍一下有什么关系呢？记录什么生活呀？你赶紧删了哈！人家这边睡觉睡得好好的，你在那边偷拍啊？你这种行为你就不对的呢，你不要破坏我的形象好不好？什么叫破坏你的形象哦？谁叫你打呼噜那么大声呢？吵死人了都！那你赶紧删了呀！我睡个觉，你在这边给我偷拍，快点删了！干嘛呢？我删了干什么呢？这叫留作纪念啊，这不挺好的吗？有什么好纪念？你赶紧给我删掉，快点！这人烦不烦啊你啊？哎呀，那我删了也不是不能删掉啊。我这不晚上不是想出去吃个饭、喝个酒、唱唱歌啥的，缺了点这个啊。切，你又要给我拿钱啊？你这人怎么这样子啊？怎么整天都向我拿钱呢啊？怎么跟个叫花子一样啊？没有钱不给。谁叫你管得这么严呢？没钱是吧？没钱也无所谓啊。我把这个视频发到你那家族亲戚，让你那些亲戚看一下。平时穿得人模人样的，背地里哦就是这副嘴脸，不给就算了。回来！干嘛？你干什么呢啊？你这种人我真是对你很无语呢啊！行，我现在就给你去拿，可不可以啊？拿钱拿钱。那你赶紧的，给我去删掉它，听见了没有？来，叫花子，这100块钱赶紧拿去，快点给我删了啊！行，我也是一个简信用人，马上删，有钱好办事啊，哈哈。哎。